进入视频编辑页面后，点击音频，出现2级工具栏，选择音效后会出现剪辑常用的音效库，比如酷炫的转场音效、环境声、笑声，选择我们想要的音效，点击使用就可以添加啦，还可调节每个音效的时长。关于添加音效的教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